么要叫阿公去睡觉？为什么？你要站起来讲啊！看他躺那个样子，你看，啊，他的脚想要顶到那个。对对。哦，那什么遥控器吗？遥控器哦。你还分阶段。小心哦，别撞到桌子。他会玩。头小心。哎，许金瑞。头，这样不行，这样不行。你会撞到。对，你到外面，到外面。你出来。到这边，跟妈妈的这样头会撞到。头小心哦。你这样不跟你玩喽。对，这样会痛痛哦。啊，这边，快点，这边，对，小心。哦，好棒。来，这边，变。你什么东西拿在手上都能玩？他是谁？他脚会断掉。哎，不要让它掉下来哦。会断掉哦，脚会断掉哦。马跌倒了。那叫什么名字？他是谁？快，你跟阿妈讲他是叫什么名字？他是谁呢？这个要放哪边？那个盒子。这放不下去吗？不是，有一个盒子。还有一个盒子。哦，在那个对。你看这里，会机拿起来，直升机拿起来。对，然后放进去。往这边呢？哦，好。还要指定。屁股啊！打到屁股了。你手还会动来动去。你这作弊。不会啊，他配合你，我们屁股一伸他就动进去啊。哎，不要弄进去。头在外面，头出去就没动掉。哦，有没有撞到？没有。